抱歉，我来找你了。大爷，行行好，我家3天没米下锅了。小杂种，敢拖到你太岁头上啊！大爷，求求你了！要死，还不交出来！耽误本官爷收税，拿来吧！这世道早叫贪念嚼碎了心肝，赌徒拿骨血抵债，孩童连块饼都要偷来填那饿扁的肚皮，当真是人活成了鬼模样，鬼看了都怕呀！天下无道，百姓苦难，天道，你可曾看见？方真真，今年你提枪定子镜，执笔安朝纲，3朝功绩已刻于天道警册，位列仙班。叔父，你不要走！今年苍生苦难，故此儿重生50年后，借着质子之躯，还人间朗朗乾坤。哎呀，这么小就饿死了，真可怜呢。皇上昏庸，连年兵败，连曾经鼎盛的国公府，从老太君走后也没落了。是啊。这是，老身借你这躯壳还魂，再找乾坤。放开我！放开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放开我！我的女人你也敢染指？今儿我就把你的皮剥了，吊国公府的门匾上，当着你全家人的面掏心喂狗！我呸！你强抢民女，现在还敢恐吓殴打国公府世子，再不放了我，我就去皇上面前参你一本，再把你剁碎了扔到护城河里喂王八！国公府世子？国公府算什么东西？我父王可是9王爷，本世子想把你国公府的牌匾当柴烧，你就得乖乖奉上。想把你的头砍下来给本世子当球体，你就得洗干净脖子。哎呦，哪个吃了雄心豹子胆的鳖孙，敢坏本世子的好事？是你？是又如何？把这个不知死活的臭乞丐给我剁成肉泥！上！啊！世子，别闹到皇上面前！你们给我等着，老子总有一天平了国公府。走！小几个有两下子呀！走，随我去福利林场。长命禅是你何人？我爹啊，问我老子想要大赏，您谁啊？没想到阿宝的孩子都这么大了。你说什么呢？莫不是有什么疯病啊？啊，这怎么这是？可怜我的儿啊！让国公府为钱财讨钱人命，将我儿祖传于辈。这也太过分了，真可怜啊！他们有这样的？这个心条人命的，怎么能这么残忍？可怜我的儿，他还不抱儿去就走了。